画面上是大武仑工业区厂商协进会与基隆工策会共同办理的大武仑厂商座谈会。基隆市长谢国梁亲自带队，跟秘书长方定安、督发处长谢孝坤、产发处长林鼎超等相关局处人员与厂商代表面对面讨论各项问题。市长谢国梁表示，发展产业、增加在地的就业机会是他最重视的事，会用同理心加速各项行政效率，为厂商营造良好的投资环境。今天很高兴跟大武仑工业区的企业们，大家有一个座谈，针对有一些建造有一些比较严当的部分，我们也最针对的个案，我们具体的讨论大家彼此的差异，那我们请他进行协助。另外这边有一些限高，因此没有办法让救灾车辆进来的部分，过去可能是在早期发生了很多 A1 车祸等等，那我们现在有很多科技执法，我们是希望可以透过这些环境的这个安全的改善，那基本上还是要让救灾车辆能够进来，这一点我们也会让交通处跟警察局负责把周边的安全环境建置好，再来跟里内的民众来这个讨论。好，那总之这个工业区的企业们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因为他们是创造就业，把这些建造赶快弄好，就可以有更多的企业可以进驻，这是我们最期待看到的。那这样很亲和力的跟我们这样面对面谈一些问题，包括我们建筑实造的一条龙一条边的作业了，还有我们的瓦斯管路的问题也会帮我们解决，甚至于限高交通安全这个问题也帮我们处理，所以很感谢市长今天专程抽空来听听我们的心声，也帮忙我们解决这些问题。那当然，那当然，因为联华食品它现场建造之后呢，它就有400位新的员工会进驻，所以呢，对我们基隆来讲，整个就业机会还有经济的发展是非常非常的好。现在啊，大概估应该两三千有，因为创委就500多个。创委现在就是500多个员工了，然后那个联华目前就400多个，但现场在现场还会再400多个。从现场厂商的反应看来，大家都感受到市长谢国梁以及市府团队的用心，逐条解决厂商所面临的难题，务实回应。相信在市府与产业共同携手下，能营造更优质的设厂创业环境，创造更多的在地就业机会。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